季前赛继续进行。今天，森林狼与雄鹿展开对决，最终雄鹿125比107大胜森林狼。比赛开始，唐斯火力全开，3分、2分、2+1，单节得到9分，还曾大帽阿德托孔博。但雄鹿在首节末端打出一波10-1，首节过后33比23领先10分。第二节字母哥扣篮之后，再助攻布莱德索3分命中，雄鹿取得13分领先。上半场雄鹿最多领先16分，森林狼则是稳扎稳打，1分41秒唐斯再次2+1完成，比分只差5分，独鸟唐斯再次得分。半场比分定格到55比62，森林狼仍然落后，但唐斯已经12中9得到23分8篮板。下半场一开始，字母哥扣篮加2次上篮，布罗格登和米德尔顿也接连3分，雄鹿打出一波12比1拉开比分。唐斯继续不断砍分，但字母哥也做出回应，本节唐斯和字母哥各自砍下10分。3节过后，雄鹿98比82领先，优势达到了16分。第4节唐斯场下休息并未出战，字母哥上篮加3分球之后，雄鹿107比86领先了21分。之后字母哥也下场休息，森林狼之后一度11-2稍微追进比分，但比赛已经失去悬念，最终雄鹿125-107稳稳拿下。全场比赛唐斯19中11得到33分12篮板，维金斯6中2得到6分5篮板，蒂格10中3得到10分。雄鹿这边埃德托孔博15中8得到21分9篮板2助攻2抢断，米德尔顿13分，布罗格登12分